如果你换打印制漆的话，就把这两个螺丝拆下来，然后把这个拿掉。这字在这啊，把这两个螺丝拆下来。然后这边不是有个凹槽吗？字就这样对着凹槽装呗。这个字就这样对着凹槽这样装上就行了。然后装好之后卡上把两个螺丝上上，上好之后再装在机器上就行了。